为什么夏天的拉猪车跑得都特别快？你看他们除了高速龙门架，基本都不踩刹车。这是因为运输二师兄基本都采用敞篷货车，好处是能使空气流通更快。但是，一到夏天高温暴晒，再加上身体摩擦，二师兄就很容易中暑死亡。此时能拯救他们的只有货车司机的速度，因为车速越快，空气流通越强，到达时间就会更早，并且还能减少二师兄饿瘦掉秤的局面。所以货车司机在夏天基本都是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的存在。高速4大快，唯有拉猪车最带派。所到之处，只闻其味，不见其车，有如陆地小飞机。他们2罐红牛1包烟，1个方向盘转一天，而能限制他们的除了油箱见底，就是侧翻倒地。